原标题：古代没有火柴打火机，混江湖的大侠们为啥随时能生火？编者按，喜欢看武侠小说或听评书的朋友们，不知道有没有过这样一个疑问：在没有打火机或火柴的古代，为啥那些行走江湖的大侠们能随时生火呢？古代到底有没有便携式生火工具呢？古代人烟稀少的地方很多，所以行走江湖时风餐露宿是常事，这也意味着古代大侠们要想混江湖，野外生存能力必须有，最简单的也得会生火呀。既然是古代，打火机、火柴之类便携式现代生火工具就别想了。那么怎么生火呢？首先最简单的办法就是钻木取火，虽然这个办法看着很笨很原始，但这种生火方式真的很普遍。根据记载，一直到唐代，偏远乡下的人们还在钻木取火。杜甫的《清明诗》里就有写道：吕燕上云为此在，家人钻火用清风。当然，取火是一件比较费事的事情，也是一个技术工作，甚至古人认为只有根据所用木料的颜色与时节相配，才能够钻出火来。《周礼·乐令》里甚至规定，钻木取火春天要用柳木，夏天要用枣荇或者桑稚木，秋天用柞木，冬天用槐木、檀木。但是钻木取火到底是怎么钻木、怎么取火，这点可能很多人并不清楚，这里笔者就要做个生火的演示。首先，钻木取火的树枝头要削圆一些，这样方便转动，起热更快。当然条件许可的话，挑选比较直和干燥的树枝自然是效果更好，不能太粗也不能太细，一般指头粗细即可。如果没有表面比较光滑的树枝，还需要大致削掉粗糙的树皮，用沙土进行简单打磨，保证不会扎手。然后需要一块砖板，其实并不需要很方正的木板，在野外随便找块干燥的木头都可以作为临时砖板，在上面挖出一个比砖木稍大一点的孔，这样砖木就不容易钻起来到处跑偏。然后在边上开一个槽，这样方便钻出来燃着的木屑落在引火物上。钻木取火在砖板下面垫上易燃的引火物，剩下的就只是需要用力的搓动砖木，在钻到冒出比较浓的烟后，就可以把燃着的木屑倒在引火物上，然后吹着引火物，火就升起来了。一般来说，只要熟练的人在五分钟之内都能升起火，一般快的话二三分钟就可以升起火，但这只是最原始的钻木取火的方法。古人其实有更便捷的点火方式，比如除了手搓的钻木取火法，还有用火攻的取火方法。贝爷早就做过演示，用有弹性的木头拴一根绳做成功的形状，把绳绕在钻木上，再拿一块木头或者一块石头压着钻木，把钻木放在钻板上，来回拉动火攻就可以生火，这要比用手搓的效率高很多。但是还有效率更高的方法，那就是用火钻取火。火钻是一种更加高效的钻木取火的装置，中国古代给火钻加装一个钻头，就可以给木头或者其他物品打孔用。制作火钻需要一根小木捆、一根绳子以及一块配重块，钻孔装在木棍上，以保证足够的转动惯性。最后还需要一块木板，中间打孔，两边绑上绳子。不过这块木板并非必需品，有木板更方便一些，没有这块木板向两侧拉动绳子也能完成生火过程。有木板的情况下，可以向下按压木板，然后靠惯性绳子会再把木板拉起来，再次向下按压，如此往复就可以效率更高的生火。这种生火方式即便不怎么熟练的人也可以在一分钟之内就生起火来，而熟练的人在半分钟内就可以生出火来，效率很高。火钻取火除了钻木取火外，古人还有其他的生火方式。周代的考工记
就记载了用青铜做凹面镜，用凹面向太阳聚光取火的方法。阳岁己铜为之，向日则生火。周礼中记载，但凡卜筮要用明火，以阳岁聚光取明火于日。这种生火的工具，因为靠太阳取火，被称为阳岁，因为是金属制成的，也被称为金岁。这种阳岁一般做成碟子或者小杯的形状，可以随身佩戴，非常方便。阳岁一直到了清代依然还有人在使用，只是阳岁受天气限制比较严重，夜晚不能取火，阴天下雨也不能取火。其实古人在阳岁不能用的时候才会使用木岁取火，所以有左配金岁内配木岁的记载。唐代阳岁，而且因为阳岁靠太阳生火的作用，被古人视为能与天地相通的器品，被古人认为它有趋吉避邪的作用。所以从汉代开始，古代的婚典礼仪规定了30件聘礼中就有阳岁，而阳岁也被做得精巧华丽方便。由于这种取火方法简单方便，而且便于携带，所以甚至现在也有人把这种阳岁工具作为野外求生用品。不过钻木太屌丝，阳岁又受限太多，侠客们也是要面子，自然不想被人看到自己蹲在地上费力的取火。那么有没有更便捷的生火工具呢？有的，那就是火石。在魏晋时期，我国发明了用火石取火的方法，这种方法被称为石火。武侠小说或评书里的大侠们其实主要就是用火镰打火。笔者曾无意中收到一把民国时期的老火镰，到现在依然可以使用。这种火镰非常方便，本身就是一个小皮包，里面装有火石和引火的火绒，随身携带特别方便，拿出来它火药远比钻木取火或者太阳取火更为快捷。打开火镰就可以取出火石和火绒。引火用的火绒有很多种，古代各地所用都不同，有用艾绒的，而不长艾草的地方采用被削水泡过的纸或者涂有硫磺的木片，更简单的就是烧制炭布，把棉布放在容器里闷烧炭化，就会变得非常易燃。炭布就是笔者所用的引火物，在需要点火的时候，只需要把炭布放在火石上，然后用火镰敲击火石，打出的火星落在炭布上就可以引燃炭布，然后将被引燃的炭布放进引火物中吹着，火就升起来了。火镰所使用的火石一般是碎石，碎石是比较常见的一种硅质岩石，全世界各地都有，属于石英岩的一个变种。碎石比较致密坚硬，一般多是灰色或者黑色，原始人就很喜欢用碎石制作石器。碎石想要制作成火石，需要敲成小片，有比较锋利的断口，这样火镰打在碎石锋利的断口上才容易打出火星。碎石，这是因为打火石的主要成分是硬度非常大的二氧化硅，硬度超过了火镰的铁，在进行击打时，火镰表面就会被火石刮出铁屑飞溅出去，而由于受到撞击产生的摩擦加热，导致这些铁屑温度很高，铁屑与空气中的氧发生反应后就发出了亮光，从而可以引燃引火物。而早期的碎石枪也是利用钢制扳机击打火石引发火药的，与火镰原理相同，而其实打火机的原理也是源自火镰。总之，古人混江湖也是不容易啊，不光要有武功，还得会野外生存技能，当然还不能太穷，否则买不起火镰，天天蹲在那里钻木取火，结果江湖人称钻木大侠，就太没面子了。最后奉上完整的笔者用火钻取火和火镰取火的视频，本文系冷兵器研究所原创稿件，主编袁阔，作者人渣笑西风，任何媒体或者公众号未经书面授权不得转载，违者将追究法律责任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